眼前这个把头仰到天上去的小猫咪，就是全网最傲气的小猫咪千层。自从铲屎官给千层安排了小金链子、小金锁，千层的头抬得更高了。自从我给他买了小金锁之后，这家伙整天是傲的不行啊！那评论区里面还有人说让我给他整条金链子，这能整吗？能？怎么样？大金链子、小金锁，你看看，哎呀我更傲了呀！千层之所以这么傲，也是有原因的。作为一只可爱的小猫咪，千层有一柜子的首饰。铲屎官不仅会给千层买金首饰，还会买翡翠玉牌。看这色泽，看这纯度，绝对是极品帝王绿。可惜千层还没傲几天，就发现铲屎官给自己买的金项链好像有点问题。还总有人觉得我给他买的是假的，你看看，假吗？我是那种，哎呦，这吸铁石坏了吧？吸铁石吸上的一瞬间，千层高傲的头颅好像低下了一瞬间。对于假黄金的事情，千层十分气愤。铲屎官居然骗这么可爱的小猫咪！完了完了完了！假金链子的事情最终还是暴露了。你看，生气了，现在啥都不肯戴了，高傲的头颅再也抬不起来了。为了给孩子找回曾经的自信，我决定给他整条大的。来，走曲儿！这次的金项链吸铁石终于吸不上了，千层的小猫头也再次抬了起来。网友们嫌弃铲屎官小气，便自发给千层买了很多钻石项链，粉的、黄的、紫的、绿的、彩的，甚至还有大皇冠、大玛瑙珠子。皇上驾到！网友调侃，一直以为千层是坐着的，结果千层是站着的，腿再短点就看不见了。我期待的不是雪，而是有你的冬天。我期待的不是……别看千层又骄傲又可爱，私下却是连屎都不会自己埋的小笨猫，不会埋屎，只会刨盆。他拉完搁那刨盆的意思就是通知我可以去铲屎了，他自己也嫌臭啊。你要不去的话，他就一直搁那刨，拉屎也刨，尿尿也刨。别人养猫一天铲1回屎，我养猫一天要铲8回屎。早上6点就开始刨盆，也是给铲屎官当免费闹钟了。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闹钟，每天早上6点半准时响起，听觉和嗅觉的双重折磨让你不得不起床，呵呵，非常好用。那些起床困难户可以入手一个。小笨猫还学不会握手，就算学不会，也不会承认自己是只小笨猫，只会给铲屎官摆脸色。谁能拒绝一只猫咪排摩托呢？小猫咪真的是世界上最可爱的小动物。那么这样一只又傲气又可爱的小猫咪，屏幕前的你们喜欢吗？